我们继续说小组织成员的能力。下一个长门，长门也是小组织的创立者，是轮回眼的拥有者。他在与半藏的一战中丧失了行动能力，因此用轮回眼的能力创造了佩恩六道，用黑棒控制他们的行动。其实长门也是个苦命人，他作为小组织的创立者之一，曾经一步步接近自己的梦想，然后眼睁睁地看着迷彦死在自己怀里，看着自己的梦想破灭。此后长门打算以另一条道路实现迷彦的遗志，他听从带土的建议，收集尾兽，用外道魔像抽取所有尾兽的查克拉，准备制造尾兽兵器。为此他杀掉了山椒鱼半藏控制的鱼影村，他摧毁了一切阻拦他前进的人，哪怕那个人是他的恩师自来也。之后长门又操纵佩恩六道前往木叶抓捕九尾，然而学完仙人模式的鸣人将佩恩六道逐一击破，并通过黑棒感知到了长门的位置。鸣人在得知长门的遭遇后，拿出了自来也写的第一部小说，这部小说主角的原型正是长门。最终长门被鸣人说服，用轮回天生之术复活了佩恩入侵木叶后所有死亡的人，将自己的意志托付给了鸣人。下面就介绍一下长门的能力。通灵外道魔像，轮回眼的能力之一，单手拍地就能召唤出外道魔像。外道轮回天生之术，召唤出预言望，预言望张开大口吐出无数死者的灵魂，将灵魂归还于死者并将其复活，此术需要以生命为代价。然后是佩恩六道的能力，天道万象天影，轮回眼的能力，以自己为中心，将指定目标吸引到自己身边。神罗天征，以自己为中心，弹开周围的一切物体和忍术并对其造成伤害。地爆天星，轮回眼持有者将查克拉高度浓缩成黑色球体，黑球漂浮至空中大范围，吸引周围的一切人或物，通过吸附的岩石制造出一个巨型岩石球体困住并碾碎目标。鱼虎自在之术，将自己的查克拉注入雨中，发动时每滴雨水都与佩恩的感知相连，外人的查克拉会遮蔽雨水，从而被佩恩发现。相转之术，佩恩将小组织的成员的查克拉分到活人祭品身上，制造出复制品，祭品将会耗尽查克拉而亡。幻灯身之术，小组织成员将查克拉转换成思念波放出，佩恩接受思念波后将其增幅，以幻象的形式显现在指定地点，幻象的行为与本体并不一致。封印术，幻龙九封禁，需要多名小级别的忍者联手使用，以所有人的意识启动外道魔像，利用魔像口中吐出的吸引查克拉，抽取尾兽查克拉并将其封印。镜面袭者之术，布置在五峰结界中的陷阱，有人撕掉符咒时，此术会复制出一个与目标实力相貌完全相同的复制品，并对目标展开攻击。畜生道，通灵术，能通灵地狱犬、八指鸟、变色龙等通灵兽。增幅通灵之术，畜生道的特殊忍术，能赋予自己的通灵兽无限增值条件，例如地狱犬会在遭受攻击时无限增值。恶鬼道，查克拉吞食，直接接触对方身体，将对方的查克拉强行吸入自己体内。封术吸印，使用封印吸收形成护盾，吸收对方的忍术。人间道，抽取灵魂，用手按住目标并抽取目标灵魂，抽取速度受到目标查克拉量影响，目标灵魂被抽出后会马上死亡。读取记忆，用手按住对方头部来读取他人的记忆，其记忆能够共享于本体及其他佩恩。地狱道，通灵预言望，召唤出预言望，预言望能使用阎王判决判断目标是否说谎，也能使用阎王轮回复生，通过咀嚼的方式复活其他佩恩。修罗道，怪万火箭，轮回眼的能力之一，改造自己的肉体后将万部作为武器发射出去，使用后可以将万部装回身体。五指飞弹，将手腕与手臂分开，从手臂切口处拿出导弹瞄准目标后发射。锯齿突袭，冲向对手时从衣袖中伸出多只锯齿贯穿对手。下一个宇智波带土，带土是小组织的幕后操纵者，迷彦死后，长门在带土的影响下建立了二代小组织，并暗中成为小组织的掌控者。宇智波带土原本是水门班的成员，曾经与鸣人一样想要成为火影，他在神无皮桥之战中被巨石压碎了半边身体，弥留之际将自己的写轮眼作为礼物送给卡卡西，但将死的带土恰巧被宇智波搬救了回去，并将带土培养成自己的工具人，为了达成目的搬让他亲眼看到了卡卡西杀死人的一幕，见到挚友杀死自己心爱的女孩，带土对这个忍界感到绝望，答应帮班实现月之眼计划。带土为了实现月之眼计划做了很多恶事，控制九尾毁灭木叶导致了恩师水门的离世，控制矢仓制造血雾之乡，与都联手发动了第四次忍界大战。大战中带土得到了九只尾兽的查克拉，化身成十尾人助力，但如此强大的带土没能敌过鸣人的嘴遁，他在鸣人身上看到了六年的自己，想以轮回天生之术复活自己杀掉的所有人，只是黑绝没有给带土这个计划，他夺走带土身体的使用权复活了班，虚弱的带土站到了鸣人一边，想要为忍界做出最后一点贡献。为了不让班夺走自己的轮回眼，带土想要让小樱杀掉自己，但班的速度太快，在小樱做出反应前就夺走了带土的眼睛，最终带土替鸣人佐助挡住了辉夜的共杀灰谷而死。在另一个世界里，他终于与野原灵重逢。带土是个孤独的人，自从变身面具男后，带土就再也没有朋友，小组之中唯一信任带土的人是干尸鬼鲛，好在他在人生的最后时刻幡然悔悟，他重新收获了挚友的友情，还拥有了鸣人这个新朋友，只可惜这段时光实在是太过短暂。
宇智波带土在不同时期拥有不同的力量，下面就看看带土有哪些能力。神威，神威是带土万花筒写轮眼独有的能力，左右眼能力不同。左眼神威可以远距离将目标扭断送入异空间，传送的物体大小由施术者的查克拉量决定。右眼神威既可以让自身从现实空间和异空间之间来回转，将敌人吸入异空间，还可以使自身虚化躲避敌人的攻击，虚化可以维持5分钟的时间。神威手里剑，在虚佐能乎所投掷的手里剑中注入神威的力量，手里剑变为万花筒写轮眼的形状，并将射中的目标吞噬进异空间之中。火遁好火球之术，从口中向前方喷吐巨大的火球，宇智波一族的基础忍术。火遁暴风乱舞，万花筒写轮眼与火遁忍术的结合，先利用神威扭曲周围的空间引发漩涡状的风，再从口中吐出旋转火舌，两者结合形成巨大的旋转火焰。宇智波火焰阵，将指尖的细微查克拉转化成炽热的火焰注入大地，形成攻防一体的火焰结界屏障，不仅能用于防御，还能将进攻者烧伤。解围反应，让尾兽强制脱离人助力的忍术，带土曾用此术解除了九尾的封印。木盾扦插之术，手臂处生长出木质长刺，接触或插进目标身体后会在其体内继续生长，长出的尖锐树枝将目标身体贯穿。木盾地狱之乱，木盾制造数棵长满巨刺的大树，盘旋生长的过程中卷入敌人并将其绞杀。原作中没有出现此树的名字，这个名字出自游戏火影忍者究极风暴六到十尾旧印，使用时能将全部尾兽力量吸入体内，从而成为十尾人助力。十字凤火，成为十尾人助力后背上长出的5个自燃的鳞片，鳞片拥有使物品崩坏的力量，可以将燃烧的火焰赋予由求道域变化的物品上进行攻击。带土用此术轻松破解了四赤阳阵。阴阳盾，这是以阴阳盾为基础的术，能够将所有忍术无效但无法化解仙术，此术是绘图转生的克星。六赤阳阵，施术者从手心向四周的角落发射六根附带红色火焰的黑棒，六根黑棒形成了一个红色透明火焰的六龙柱结界，范围远大于四赤阳阵，阵之书将其誉为超越四赤阳阵的最强结界。求道域，由阴阳五行七种属性查克拉形成的黑色球体，可以将大部分忍术无效化，还有强大的破坏力，能变为施术者想要的任何形态，例如黑棍或者法杖等武器。外道轮回天生之术，施术者需要以自己的生命作为代价复活死者，带土曾经被迫复活过宇智波斑。佐助，佐助曾短暂加入过小组织，执行过抓捕八尾的任务，又离世后，佐助从带土处得知了当年宇智波灭族的真相，他决定走上与哥哥不同的道路。当时小组织的成员越来越少，带土选中了佐助，他给佐助画了个大饼，许诺日后将给鹰小队一只尾兽。在尾兽的诱惑下，佐助答应加入小组织，与几位下属一同穿上了小组织的制服，以小的身份前去抓捕八尾。佐助在此战中吃了不少苦，如果不是有鹰小队的其他三人救火，此战佐助就挂了。最终佐助使用了万花筒写轮眼的能力天照和家具统一，然而也只是带走了八尾的一条尾巴。此后佐助很快就脱离了小组织，在知晓有关团藏的情报后将目标改为了团藏。佐助的小组织经历非常短暂，此时的小组织减员严重，名存实亡，小与佐助的联合也只是利益的联合，佐助连小收集尾兽的目的都不清楚。佐助作为火影的第二男主，使用过的忍术数不胜数，我们一一看下。天照，佐助左眼万花筒写轮眼发动的瞳术，天照之火燃进目标前不会消失，此术对施术者负担很大，使用时眼睛会流血。岩盾家具土命，佐助右眼万花筒发动的瞳术，释放出能够变为任何形态的黑色火焰，黑岩同时具备攻击与防御两种功能，能附着在虚佐能乎的骨架上进行防御。岩盾岩雷神，动画原创忍术，黑色闪电状的火焰，佐助在最终一战中用此术消灭了鸣人的三个影分身。虚佐能乎，寄宿于万花筒写轮眼中的究极力量，攻防一体的超强忍术，随着瞳力的增强分为不同的阶段。佐助的虚佐能乎为紫色，武器为弓箭，射出的箭能变化为黑焰，巨大的弓身可以当作盾牌使用，成长为完全体后武器变成双剑。第四次忍界大战中，虚佐能乎吸收适应虫无的咒印后，全身覆盖着他的咒印图案，攻击具有仙术效果。因陀螺之使，集合尾兽查克拉将其化为巨大的弓箭射出，产生天灾级的风暴和雷电，威力与鸣人的六道超大玉螺旋手里剑不相上下，是佐助的最强忍术。天守力，佐助轮回眼的特有能力，能将自己的位置与自己眼睛看到的东西互换，以此躲避敌人的攻击或接近敌人。地爆天星，佐助的地爆天星与其他轮回眼不同，无需提前制造黑球，能直接将被封印的目标作为核心进行封印。查克拉吞食，和六道佩恩一样，接触对方身体时就能吸收对方的查克拉。火遁好火球之术，从口中向前方喷吐巨大的火球，宇智波一族的基础忍术。火遁奉仙火之术，从口中连续吐出火球，四散开攻击敌人，可以将手里剑藏在火焰中。火遁龙火之术，使用直线型的高速火焰攻击敌人。火遁豪龙火之术，从口中吐出一条巨大的火龙攻击敌人。雷遁千鸟，
施术者将雷顿查克拉集中在掌心形成的高强度电流，配合突刺的速度刺穿目标，电流声仿佛上千只鸟一起鸣叫异常刺耳，因此得名千鸟。雷顿千鸟刃通过向刀刃中注入雷属性查克拉来增强武器的攻击力，能够让被击中的敌人陷入麻痹状态。雷顿千鸟流全身释放大范围的雷电，同时攻击特定范围内的所有人，在多个敌人同时攻击的情况下，此术也可以变为防御手段。雷顿千鸟锐枪将千鸟变化为长枪的形状进行中距离攻击，牺牲了威力的同时获得了较远的射程。雷顿麒麟使用火遁豪龙火之术，让周围的空气温度急剧上升，产生雷云，利用千鸟引导雷电，并将雷电变为麒麟形状攻击目标，者之书称此术为雷顿的极致。狮子连弹在小李体术基础上改进的体术，利用在空中连击产生的助力，在下坠时利用重力使得对手剧烈撞击地面。解邪法印将风邪法印逆向施展，解除红豆身上的咒印复活大蛇丸。天之咒印状态一，使用者在咒印发动时获得强大的力量，状态一时全身布满黑色的印纹，使用时间越长对使用者本身的伤害越大。天之咒印状态二，咒印状态强化，肤色变暗，脸部中间出现十字印记，查克拉急速增强，背后长出手状的翅膀，不仅能够飞行，还能用来攻击或者防御。通灵蛇逆咒斧从袖口中召唤两条大蛇缠住对方，在预先做好准备的情况下，无需使用血作为媒介结印就能施展。通灵雷光剑化，触碰一下手臂上的雷光剑化就可以召唤忍具，能在短时间内完成通灵忍具到投出忍具的全过程。通灵万蛇来自龙地洞的大蛇丸的最强通灵兽，佐助吞噬大蛇丸后继承了万蛇，佐助在迪达拉自爆前控制万蛇，将其作为自己的盾牌，万蛇被迪达拉的自爆炸死。通灵加尔达，佐助的通灵兽加尔达，它是佐助在去除天之咒印后得到的忍鹰，能让佐助失去咒印后依旧保持飞行能力。通灵青蛇，第四次忍界大战时，新三人使用通灵术时，佐助的通灵兽来自龙地洞蛇族，因为过去曾被佐助所救，因此效忠佐助。六道地爆天星，地爆天星的强化版，佐助的阴之力和鸣人的阳之力合力施展此术，造出第二个月亮封印了辉夜。